湾无伫喙脣皮顶，伫耳孔边。台湾人袂当无了解的台湾故事甲历史，请听阿正先的一一说来。阿正先的讲台湾。观众朋友大家好啊！小弟阿正伫遮甲大家请安问好。咱今仔日要来讲一个主题，叫做辩书甲辩护书。这个辩，咱即摆拢写辩论的迄辩，书就是士兵的书，护书就是迄护书迄护理人员的护书，辩护书。这两个有啥物差别呢？咱就来遮甲大家做一个介绍。辩护书是来自这个日语辩故事，咱即摆来讲叫做律师。我今日主题呢，我毋是要讲律师。我是要来讲辩书，日语来讲叫做辩士，这是咱的台语的外来语，所以咱来讲叫做辩书啊。辩书啊伫台湾日据时代台湾的电影发展当中呢，扮演着一个足重要的角色。台湾这块土地，咱家己制作的第一部电影，就是呢叫做《二人五凤》，这当时呢伫1932年的5月7日就是昭和7年。但是这部电影伊介大的特色是啥物货呢？就是无声的。换一句来讲，台湾早期其实毋是台湾尔，全世界早期的电影拢是无声的。拢嘛是黑白，无声到黑白是要看啥？所以当初时的时阵煞想袂到日本人引进这个物件来台湾的时阵，这电影来台湾时煞想袂到台湾人非常的意外。1932年就是咱捌介绍过讲台湾的第一首歌谣，叫做《桃花开迄记》，就是讲这档，所以这档呢，伫咱台湾的这个艺术电影歌谣来讲，是一个足重要的一个年代。无声，搁再黑白，现在台湾人哪会遐那 crazy 遐那笑？因为迄个时阵有一个扮演足重要的角色，就是叫做辩书啊。所以辩书啊，用今仔话来讲，伊就是一个电影剧情解说员。这部电影要好看，还是歹看，还是呢观众会喜爱、会介意，关键的角色就是这个辩书。台湾呢，迄个时阵我看的资料讲，迄个时阵若食头路的，收入介悬的，就是这个头路。按照这个文献的记录，台湾电视呢靠有这个辩书呢，就是1921年、1921年，迄个时阵。有一位呢台湾人是咱台南人，叫做王云峰，伊就是台湾第一位台籍的辩士。你讲以前呢，以前拢日本人在担任的台湾第一个上界 hit 的、上界有名、上界受欢迎的，就是王云峰。王云峰大家较清楚，王云峰呢就是呢《桃花开迄记》的作曲者。王云峰就是呢过去呢，伊捌写过一首足有名的，叫做《捕破梦》。捕破梦嘛是伊作曲的，安尼大家就可能对较了解，伊是台南的，出身台南的伊当然是台湾介受欢迎的所以以后来去台北发展，就是甲这有关的。1921年就是台正10年，台正迄个时无民国迄个时叫台正10年。这个辩书是安那会好看呢？因为伫这个电影当中的时阵，你敢知影当时是迄个电影黑白电影，是爱有现场5人团队的乐队伫遐现演奏的，正做背景音乐，背景的音乐所以拢现场演奏的而且当时拢演奏迄个西洋的你看安尼有享受无啦？佮来的时阵呢，迄个辩士迄个辩士，伊就在边仔呢，根据这个剧情。伊就开始发挥，话无这剧情伊嘛发挥啦。这就像我想袂说后来迄个5、6天迄款的就讲好嘅口才有够好，大家拢问大家袂去真电影做啥拢听伊在讲尔。所以这个行业的当时呢，就正做台湾一个足特殊的，一直到光复终结了的时阵，这个行业较了就消失去。所以咱过去咱有一个这个辩士这个行业。咱今日就大家报告到这，再会。以上阿正先来讲台湾，由党洪建教授主讲，党牛收录，多谢收听。